这局玩的赢，兑现了程咬金。能不能打过程咬金，那得打过才知道。我上去一打，那就没打过。1级打不过，那不代表2级打不过。2级我上去一打，人家3级了。等我3级还是别打了，要死了。我冰线还没吃呢，吃不着了，人家开始堵我了。活着冰线吃不着难受呀，所以我死了。死了不难受，死了我就啥也不管了，管不着呀。复活了再管。程咬金不是打不过吗？我不打了，清兵线，清完了兵线就走。他追我，兵线进塔了，他少吃兵线，不追我，我回来打个鸟，吃个血包上去再打，那就不行了。他又开始堵我了，活着兵线吃不着难受呀，所以我回家了。吃1千长1智，不能让别人说咱们傻。同一种死法不能死2次，然后传送过来支援队友，把队友支援不见了，我直接嘎嘣就死了。你看我巧妙的换了一种死法，不能让别人说咱们傻。复活出来，我上去就打程咬金，消耗他血量，然后2打程咬金，逼出他大招，最后3打程咬金，把自己打残血。残血吃不着兵线难受呀，我硬吃，他硬杀。同归于尽，我们这边打的是热火朝天啊，话分两头，那边也没闲着，吵架。你要不就留着1技能补兵，你要不就留着打人，不补兵也不打人的，我怎么知道你在想什么？刘邦是辅助，他说的虞姬，然后虞姬就回怼了，吃了这多少个冰箱了，人才。后来我一想，能吃冰箱的那确实是人才，反正他们吵他们的，我管不了，我就继续跟程咬金打。程咬金一个我都打不过了，又来一个赵云，来了我就死了。我死了，虞姬也死了，虞姬死了，高渐离死，高渐离死了，刘邦死，这些我就管不着了，我就开始偷了。先偷了一个下1塔，偷完了赵云过来了，我又传到上路，偷了一个上1塔，然后他们就不乐意了，就来追我，我就逃呀，他们就追呀，但是我跑得快。他们追不上，我都跑到家了，然后家门口这草里藏3个人，又来一轮，还想追我，我根本不急，甚至抽空吃了波兵线，然后开大往回冲。我反正没死，队友死杀，这中路反正也没兵线，我二话没说直接传送偷上路。他们想一波，我又偷个2塔，偷完了他们还不回，还想一波，我又偷个高地，偷完了我一看他们死了俩。机会来了，扬名立万就在此刻，一人往他们水晶面前一站，后面小兵徐徐走来，我犹如一位将军。我决定先打个龙，这个龙一打呀，队友一点也不跟，啥意思？有羁绊也可以打呀，对面人不在，结果他们都不打，给我气坏了，我直接死了得了。等我复活，他们开始打了，那就好办多了。他们打，我单方对面俩输出，把艾琳整死了；他们打也死了。最后龙也打了，机会来了，我又单拆一个中2塔，拆了中2塔，又拆一个高地。他们在打架，我疯狂拆水晶，还得是我，塔和水晶全是我拆的，没我这局根本赢不了呀。